我是杨坤碧，我是不定向飞靶的选手。这一刻，我们一起上场。最有震撼力的运动是射击，哇，实弹每一发射击是很大声，但觉得那个临场感是非常棒。哦，我之所以会接受飞靶，是因为我完全是被他的那个震撼力所吸引。就是他那个枪声跟那个后坐力是，就是在其他项目中没办法有那种特别的感受，打完整个头都抬起来，就像打那个大炮一样，打那个头抬起来，就觉得非常非常的震撼，然后就一次就爱上。对，那就是尝试看看，就觉得哎，飞靶其实是我特别是独爱的运动。掌握性就是你在 focus 靶跟枪之间，就可能0.67秒，你就要果断的扣扳机。就是你对自己的身体的掌握性跟对枪跟靶的都要很高的一个专注度。就是只有一发的机会，就是你如果中了就是赢家，你脱靶就是输，就是第二名或第三名这样子。那其实，在那个时候，你要很果断的去做选择。例如说，你要用什么样的技巧，或是你要先看再动，还是先让它飞远一点？你在当下就要去做那个要或不要的选项。可是你只有2秒钟的时间或1秒钟的时间，你就要去当下就要去做判定。你要往左或往右，这样要很果断。我可以很清楚的知道我的目标是什么。我的下一个目标是今年的杭州亚运连霸，那接下来2024年的巴黎奥运是夺得金牌。像我们这样子出去比赛，我们都是在学习别人如何成为更好的、更优质的选手。那其实我给自己的做的是从哪里跌倒，从哪里站起来。对，就是我这次比赛我输了没关系，但是我下一次要从这里开始。再回来。射击带来很多痛苦，没有啊，就是有快乐跟痛苦，因为平常你训练的时候练得要死不活，可是，在比赛中你会又就是像农夫种的那个果实，可是，在种的时候你永远是在付出，只有在。采收的时候才是最甜美的。这一刻，我们一起上场。杭州亚运，请为我加油，也为台湾选手加油。